都有病，只是看都看不清。你们说说他们好像是传福音，叫我相信胡马燕要整音信，那我扣音。和弦你的情绪时常感觉很抓马，音乐和弦看到奶奶就想抓马。曾经打来电话，嘟嘟嘟，抱歉我真的用力呀，嘟嘟嘟。曾经哪里不好，干嘛换这？还没你一个就跟那有染，好像老天有眼让那。阿扣被扣押，因为 smoking weed 态度表现又够渣，开门发现莉亚叫你又揍他。小时候像谢和弦，长大变老瘦嘎，做我猜的老男孩，网路上随便偷。2300万个台湾人追你疯，巴拉哥听不腻，新炸弹哪里够？不如再写一首，于是抽大麻以后。他超有病，只是看都看不清。你们说说他们好像是传福音。叫我相信胡马燕要成音信，那我扣音，这人是。其实我超怕你把我当成前妻了，带回家一压在胯下啪啪啪啪呼大马，每天吵大马出醉话 ，Hello 绝对不说好，因为你欠骂。来，三三。和弦你的情绪时常感觉很抓马，音乐和弦看到奶奶就想抓马，曾经打来电话。嘟嘟嘟，抱歉我真的用力呀，嘟嘟嘟，根据嘴有点争执才能升职，你有在乎我吗？我只在乎马，你说你是胡马界的一大师，但是我吃胡马酱就可以一大师，哈。爷爷，你男子汉欠前妻120万，弹吉他没过我好贵的配偶栏，通常别人手臂都是留给疫苗打的，只有你前妻的手臂。中瓜得瓜 and 冻豆得豆，和弦周遭全部都是麻瓜和麻豆。你说外遇对象莉亚也太不公平，明明和弦鸡鸡痒才找人通行。换我来，来个屌的 flow 好不好？一二三又四，阿扣的 flow 就是这么弱智，我没写好，但是至今仍然是最爱轻松取代了你的位置，那么棒。就跟着看，没点乐的是他歌真的烂，透了早看，透了别卖，弄了你妈当生你不如生个蛋，不是现实的错，是你操蛋，跟你做的音乐一样都是劣质的货，你不是就跟个 Jester 叫，就别 cosplay 没酸劣质的狗，呸。